近一段时间，不管是大人孩子，很多出现咳嗽的。为什么会出现咳嗽呢？中医的角度啊，最常见的原因，特别是我们小儿科最常见的原因，第一，外邪入侵，最多的是风寒风热侵袭我们的肺胃，导致我们孩子肺气上逆，就引起咳嗽了。那么长时间咳嗽，那就是内伤咳嗽。这个内伤咳嗽在儿科最多见，就是痰热咳嗽和痰湿咳嗽，都与痰有关。当然有人说我们是干咳，但是干咳到后来都变成了有痰，也好就有这个过程。还有就是原来不多见的，最近见到的百日咳，当然还有我们前面提到过的支原体感染，它也是长期咳嗽。当你重新又开始咳起来，还是要找找原因。